贾主任，欢迎欢迎！恭喜！周俊，啊，你好你好！久仰久仰你真有福气。<laughs> 哎，嗯，黄龙，那是不是苏小啊？哎呦，这可跟当初在中建的时候两个样了。哎，你这个老部下呀，现在不得了啊，都学会受贿了。我们集团正在审查呢。不可能的。什么叫不可能啊？ 就是太善良了。假话，这个婚礼比我想象的要简朴的多。你看，都弄到草坪上来了。哎呀，现在的公职人员不要求低调吗？小苏，还真是你啊！好久不见，越来越漂亮。 一心一意想把你开掉的人不是我，也不是我舅，是你的顶头上司于经理。不认识了？怎么会？于经理，好久不见。小苏，你是不知道啊，自从你走了之后，我这身边连个得力的助手都没有，土立方都能给我算错了。有时候我就在想，要是你还在就好了。那于经理。 你再想想办法，把我弄回中间。办法一直想，有机会我一定把你给弄回来。你别着急呀、啊，于 <laughs> 经理，你真是厉害，你好一个艺术于经理，哎，不好意思，我找苏教员点事。好,好,好，好。我要是没拉着你，你就真打算跟他撕破脸了。 你这架势，你是来参加婚礼还是来打仗的？我做不到像你这样，永远都是皮里杨秋。行，你说是皮里杨秋，那就是皮里杨秋。但你要是能把这种皮里杨秋给学会了，以你的能力，肯定能走得更远。我不想失去自我。把自我放在脸上的人，都是控制不住自己情绪的人。刚才是我自己不想控制。 于经理是中建的商务合约部经理，你打算永远都不再接中建的分包了吗？宁可得罪君子，也不要得罪小人嘛。君子就该死，小人就该得意。 知道彼此的存在，也都见过不止一次，但真正这样面对面说话，好像还是头一回。我得要谢谢你，谢我什么呀？谢谢你横刀夺爱，让我及时止损。你要是出现的不是那么及时，那我跟周俊肯定是要结婚的。结婚之后他再遇见你，那我就是离异。我还要谢谢你，帮我拿回了我的造假师证。 那你谢错人了，你应该去谢夏明，不是许峰吗？他俩都找我，不过其实还是夏明说服的我。行吧，那我就感谢你，做了你这一生中最善意的决定。不客气。其实你的证被扣，跟我也有关系。现在你还想谢我吗？ 是的，我还是要谢谢你。扣证拿证，对你来讲不过是一句话的事儿，但对我来说，却是一个命运的改变。这半年多的时间里，让我看清了你们，否则我还一直稀里糊涂的活着。因为有你们的存在，我会努力。 一直努力，直到命运握在我自己的手里。老公，周俊，李主任，我代表天成公司祝福你们。 祝你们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。谢谢。 上车吧，这里不好叫车。来之前其实我也很紧张，来了之后才知道，一切都过去了。 有些事情就是这样，你不来走这一趟，可能永远也没办法迈过去。谢谢你，帮我拿回了我的造假师证。我都跟你说过了吗？你是该好好谢谢我。 你把我在路边放下吧。你女朋友找你，你赶紧回去吧。她不是我女朋友，她跟李雪是初中同学，我们只是一起来婚礼。那我也在这下，正好打车。哎。 听说集团正在查你，你要学会保护自己。下面上厕所去了，哦，马上就回来，吃一块。 哦、oh, 不，不用了，你你你你来。你太瘦了，要多吃一点。那我告诉你啊，我和你爸爸小的时候，吃这种东西很不容易的，吃一块，可以回想一个星期的。而且现在大口大口，我们那个时候呢，就把这个东西只能一点点哦。哎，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不能吃蛋糕就这一块，不行。 我上个厕所，我上个厕所。哈哈哈，他那身体，消受不了这种高热量食物，但他老爱偷着吃。我觉得你舅舅挺可爱的。哦，刚刚不好意思啊，让你久等，我去送了一下我朋友。朋友？怎么不给我介绍一下？就一个同事。哦。 抢花,、啊、花球，我去抢花球。抢花球，抢花球。主任、哎，这回这个领先国际项目的分包商，是按照分包商评估体系筛选出来的。您看，您还有没有什么要补充的？ 主任，主任，行啊，就这么着吧。 太狠了，太狠了！这陈主任的关系户走了一大半啊，这是。哎，你说，陈主任不能就这么算了吧？东林，啊，我有点不想干了。你别呀，跟你干嘛呀？ 能理解你的感受，是吧？你说这，杠上开花，然后早早听牌，结果被别人给截胡了。你要换成我，对吧？我我也想把这麻将桌给砸了呀，对不对？你但是，你知道你现在要退出的话，你就真输了，你明白吗？你等于这么多年的努力，你都白费了，你明白吗？你这样，听你兄弟一句话，啊，再忍忍。 再忍忍，人人是吧？我觉得呀，陈主任人家肯定还有后招。信我，好吧？你看你，你你信不信我？信我，信我，别冲动啊！听见没有？嗯。 你跟这些分包商都比较熟，你出个面敲打敲打他，不要搞这些小动作，下不为例。什么事儿、啊，主任？董经理找您，让您给他回个电话。知道了。哥，可把我急死了，打你手机、座机都没人接。 不是我找你，是老田他们找你，说是他们被踢出咱们天成分包商名单了，找不到你，都过来问我是咋回事儿。咋回事你不清楚啊？这个我真不清楚呀、啊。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让你推荐陆征明，你做了吗？这个事我跟你说过的，汪总他有自己的想法。行了行了，你现在说这些也没意义了。你告诉老田他们别慌。 我现在还是主任呢。行了，苏经理。啊,啊，总经理，麻烦你跟老田他们说一声，这个周末就可以结算了。审计结束了？啊，他们都已经回集团了，现在就等出结果，应该问题不大。 那就好，前几天搞出那么大的架势，真的吓我一大跳啊！哎。我让我媳妇儿给你买的，说是现在最流行的。董经理，心意我领了，东西我就不收了，这些我都有。你别客气，苏想，你别跟我这么客套，我可是诚心诚意的要谢谢。 要没你，没有你搞的成本方案，这美术馆项目咱们是赚不了钱的。我的奖金可是跟效益直接挂钩的，你说我是不是该谢谢你？这是我的本职工作啊。不瞒你说啊，汪总在选拔你之前问过我的意见，选你还是选陆征明？我说那必须是苏小呀，陆征明就是一个小陈主任，选了他咱们就别想进步。你不一样，你有干劲，能成大事。 我这双眼睛是不会看错人的。你现在搞的这个分包商评估体系，我是举双手双脚的支持。谢谢董经理支持。东西呢，你收下，不值几个钱，也没别的意思。你比我小，要是不嫌弃的话呢，以后就叫我一声董哥。我没大本事，就是在上海待的久，认识几个人。你以后有啥自己解决不了的事情，给我一个电话。 哥，给你解决。谢谢董经理我。我都讲明白了吗？什么意思？表个态嘛！黄胖子，你这也太急了，太急了，你得让我想想吧。 嗯，嗯你们这儿到底有多大把握？百分之五十。嗨，百分之五十啊！看你们这架势，我还以为百分之百呢。百分之五十，那不就是个赌吗？我可给你一个赌的机会啊，否则你连赌的机会都没有的。给你看你还生气了，我就顺口一说，你别跟我计较啊。 这事儿我心里有数，咱俩合作的成，合作不成，我都感谢着你。关键的时候，你还是想着兄弟的。你别给我讲这个没用的，搞还是不搞？这又不是小事情，我得好好琢磨琢磨。明天早上我一定给你答复，我可等你呢啊！嗯。喂。啊，好的，王总，我马上来。 黄总啊，事情就是这样。黄胖子想和咱们一起承建群星广场这项目，你们什么意见？他们有几成把握？ 下面说百分之五十，百分之五十就百分之五十，竞、哎、标没有百分之百的。我头疼的是不知道他们到底什么意图，别把咱们再给套进去。群星项目大，凭天科的体量想全部吃下来费劲。他们想找个合作方，肯定是要找个知根知底的，找到我们也是可以理解。 如果我们可以参与到群星这样的优质项目当中，那可以很大程度提升天成的企业形象。以后我们在外面拿项目也会有话语权。想法太简单，这么大一个项目，这么多企业盯着，价格不可能太高，利润空间有限。要垫的保证金就不是小数目，更不用说各种机械成本。天科比我们规模大。 有现成的机械，咱们光租赁机械就是一大笔支出，很可能到最后我们赚不到钱，还赔吆喝。老是说的，这也是我担心的。毕竟我们的项目管理水平还是差那么点儿。项目管理水平我们可以改进啊，这是说改进就能改进的？从我去年入职到现在。 咱们公司的项目管理水平已经提高不少，相信通过分包商评估体系推行，还会有个新的飞跃。不要过早打包票，分包商评估体系才刚刚试用，效果如何有待验证。